届冬奥会还是太有活了，前有美国队出场被嘘，后有史上最贵奖牌断裂，现在好了，比赛现场也开始整花活了，有4人雪车比赛，3人没上车的，还有冬奥会拿到奖牌后直接忏悔自己出轨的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星球热点，国际大事从不缺席，舆论场中抽丝剥茧，聚焦独家中国资讯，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。小品宣布，今年最好看的小品是米兰冬奥会，离谱名场面一个接一个，这一个还没笑完，下一个笑点就像牛皮糖一样稳了上来。比如拿了奥运奖牌，不庆功不落泪不谢教练，反倒对着全球直播的镜头当众忏悔自己出轨的，你敢信？这事就发生在挪威冬季2项名将莱格雷德身上。2月10日，冬季2项男子20公里个人赛落幕，28岁的莱格雷德拼尽全力拿下1枚铜牌，站上采访镜头前，他没有丝毫获奖的喜悦，反倒眼圈通红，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掉，语无伦次的话语瞬间惊掉了所有人的下巴。他居然当着全世界的面坦白，半年前自己邂逅了真爱，女孩美丽又善良，是他认定的生命中的挚爱。可谁能想到，仅仅3个月后，他就鬼迷心窍，犯了错，背叛了对方。直到上周，他实在瞒不下去，主动向女友坦白，两人当场分手，这段感情彻底走到尽头。说起来，莱格雷德也算是赛场上的传奇人物，手握北京冬奥会接力金牌，还有14枚世锦赛奖牌，智商高到能进门萨俱乐部，在冬季2项领域绝对是响当当的顶尖选手。可偏偏在感情里，他笨得离谱，犯了错之后更是选了最极端的方式弥补。他对着镜头哭喊，手里这块奥运铜牌根本没法弥补心里的空虚。他说自己曾经握着生活的金牌，却亲手把它摔得粉碎。过去这几天，训练和比赛早就被他抛诸脑后，满脑子都是失去的爱人。哪怕知道这番话一说出口，全世界都会用异样的眼光看他，会被骂蠢，被骂自私，他也顾不上了。他坦言自己就是想借着冬奥会的直播镜头赌那1/1000的复合机会。采访结束后，莱格雷德在新闻发布会上依旧难掩失落。他承认公开忏悔后，自己还没有收到女友的任何消息。他表示，我有点庆幸，也许他还没看到，也许他还会在合适的时候看到。我希望我没有让他的处境变得更糟，也许这会有帮助，我不知道，我们拭目以待。他拒绝透露女友的姓名，只是轻声念叨，希望两人都能看到隧道尽头的光明，希望他还能爱我，哪怕被网友骂恋爱脑蠢不可及，他也没有后悔这场直播忏悔。在他看来，与其日后后悔没尽力挽回，不如现在把脸豁出去。这一出狗血大戏不仅让莱格雷德瞬间出圈，还意外抢了队友的风头。同场比赛中，他的队友约翰·奥拉夫·伯特恩发挥神勇，射击全中，强势夺金。伯特恩冲线后仰天长啸，只为缅怀去年12月猝逝的好友巴肯。这本是赛场上最令人动容、最值得铭记的时刻，却被莱格雷德的哭诉彻底盖过。对此，队友们的尴尬都快溢出屏幕了。伯特恩被追问此事时，只能无奈表示不关自己事，不愿多谈。另一位队友约翰内斯·达莱西夫达尔则坦言，队内早就知道莱格雷德的情况，但不方便评论。他能公开这件事很好，如果他想谈谈，那也没问题。莱格雷德后来也意识到自己搞砸了队友的夺冠庆功日，满心愧疚，大脑一片空白，只盼着没有毁了伯特恩的高光时刻。这事传到网上后，瞬间引爆热议，网友们的调侃声此起彼伏。有人说这是奥运史上最离谱的采访，没有之一；也有人说拿奖牌忏悔出轨，这部操作比春晚小品还敢编。如果说莱格雷德的离谱是个人感情的翻车，那另一幕名场面就是团队配合的大型乌龙。4人雪车比赛居然有3人没上车。了解雪车项目的人都知道，4人雪车讲究的就是团队配合，领花园推手各司其职，一个环节出错就可能满盘皆输。可这届冬奥会上，美国队愣是刷新了大家的认知。比赛开始时，驾驶员率先上车，可身后的3名队友却因为配合不当集体摔倒了。随后，一脸蒙圈的驾驶员独自一人驾驶着空了一大半的雪车，孤零零地冲了出去，天崩开局。而另外3名队友只能站在原地，一脸惊呆地看着雪车远去，手足无措。这一幕把解说员都逗乐了。
估计也是第一次见到这样的离谱操作。更有意思的是后面，因为驾驶位只有方向盘，没有刹车，刹车在后排，而后排的哥们儿没上来，于是全场观众都不再关心时间了，全在看热闹。而驾驶员顶着全场的目光，默默起身，解说员都以为他要跳车了，结果他只是换了个座，移到后面踩刹车去了。以后估计这个他可以在简历上写曾单枪匹马完成4人赛了，真是太搞笑了。其实这届冬奥会类似的名场面还有不少，比如日本雪车协会因为漏看参赛规则，没派选手参加4人雪车比赛，导致选手无缘冬奥，努力全部白费，选手们当场落泪，吐槽协会犯了低级错误，让人无言以对。对此，网友们也纷纷调侃，这届冬奥会太有活了，根本不敢快进，这波真的瘫了，应该留到春晚看的。自家运动员不争气，就往其他运动员身上泼脏水吗？前面也说了，美国运动员在这次冬奥会上表现平平，不只是雪车项目失误，有好几个项目表现的都不是很好。但没想到，美国网友不说自家运动员，反倒网暴起中国运动员谷爱凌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在2月9日的自由式滑雪女子坡面障碍技巧赛中，谷爱凌首轮直接完成了1260高难度转体，落地稳稳当当拿下86.58分，暂列第一。不过第2轮她在道具区意外失误，第3轮拼尽全力挽回却再次失手，最终只能靠着首轮分数拿下银牌，被瑞士名将马蒂尔德·格雷莫德以0.38分的微弱优势超越。这已经是2人第2次在冬奥赛场相差毫厘，北京冬奥的分差也在0.4分以内。这样的遗憾，只有拼尽全力的谷爱凌自己最能体会。没人能想到，他摘银不到24小时，多条恶意帖子就在海外社交平台刷屏，点击量超100万，言论更是不堪入目。有美国网友骂他是叛徒，有人嘲讽他是世界级失败者，还有人歪曲事实，说他靠美国培养却为中国参赛，仿佛他拿了银牌不是遗憾，而是犯了什么错。这些指责荒诞到让小编忍不住想反问，到底哪里来的底气对他指手画脚？谷爱凌从小到大的滑雪训练从来都是自费，训练资金全来自家庭，教练也是私人聘请，和美国国家队、美国滑雪协会没有半点关系。何来靠美国培养一说？当初美国滑雪协会还觉得他转籍中国只是一时兴起，甚至认为他早晚会后悔回来。如今看他成了美国在赛场上的强劲对手，反倒开始用恶意诋毁来掩饰不甘，实在没什么格局。更何况运动员选择代表哪个国家参赛，在国际体坛本就是再正常不过的事，规划运动员比比皆是，从没见过谁像谷爱凌这样被揪着不放的。她的妈妈是地道的北京人，从小教她中国文化，让她对中国有着深厚的情感。2019年16岁的她正式宣布代表中国参赛，不过是遵从内心的选择，既没有伤害任何人，还为中国冰雪运动带来了诸多突破，这样的选择何来过错？其实这也不是谷爱凌第一次遭遇网暴了，从北京冬奥一战封神后，关于她国籍的争议就从没停过，甚至有部分网友刻意用美籍华裔称呼她，模糊她的代表身份。这些网暴者从来看不到她的付出，看不到她为了备战米兰冬奥2025年初在阿斯本赛事上摔成骨裂，还失忆5分钟，被迫停训2个月。8月份又再次受伤，康复期里忍着疼痛，从基础动作慢慢找回状态。也看不到他3线作战的勇气，看不到他在海外主动分享中国文化，成为中外体育文化交流的桥梁。他们只盯着他的出生地，把体育比赛当成国际对抗的工具，把奖牌当成国家强弱的标准，早就忘了体育精神的本质。好在公道自在人心，这场网暴最终没能得逞。国内网友纷纷留言支持谷爱凌，理性的美国网友也站出来为她发声。有人举例说，不少美国出生的运动员代表以色列参赛，从没被指责，为何偏偏针对谷爱凌？还有人反问，你们反对 NBA 球员唐斯代表多米尼加出战吗？一句话戳穿了双标背后的偏见。更让人解气的是，权威外媒的集体改口，给了网暴者一记响亮的耳光。此前不少外媒都刻意称他为华裔运动员，模糊他的身份。而随着米兰冬奥的推进，国际雪联官网、福布斯体育版等权威平台纷纷改称他为中国运动员。
这简单的2字之差，是对他身份的官方认可，是对他多年付出的肯定，更是对所有恶意揣测的最好回应。谷爱凌在接受专访时直言，听到国外媒体这样称呼自己，她很自豪，觉得特别有意义。这份认可不仅属于她个人，更属于中国体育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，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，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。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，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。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